大家好，我是杰西，欢迎大家跟杰西一起收看常见谚语第71个。我们要看到的是 Blood is thicker than water。 Blood 就是血，好，流血，受伤会流的血。 Thicker 的话就是比较浓的，好， Water 当然就是水，血比水还要浓。这就是在讲说我们家人之间的关系当然是比一般人之间的还要来强。我们就是讲血浓于水，家人比外人亲，就可以讲 blood is thicker than water。 好，72 familiarity breeds contempt。 好， familiarity 的话，你也看到 familiar 这个熟悉的这个字，这边是名词 familiarity， 这字超难念，刚刚杰西念了10次以上。好， breeds 的话就是会产生， contempt 就是轻视。好，熟悉会导致轻视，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当你跟一个人很熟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他们的缺点，然后你就会去轻视他们了。好，亲不近，熟生灭，就是有时候太熟的人在一起的时候啊，就是也没有什么形象了，所以这样子变得说你会看不起他们所作所为，这样子，这个就叫做 familiarity breeds contempt。 好，当然希望不要有这样的情形发生。Number 73, 这是很常见的一个谚语， A friend in need is a friend indeed。 一个在你需要的时候的朋友才是一个真正的朋友， indeed 是真正的。好，真正的朋友在你有困难的时候是会帮助你的，不会逃跑的，这就是我们中文讲的患难见真情。好，患难见真情就可以说 A friend in need is a friend indeed。好，74也是朋友， A friend who shares is a friend who cares。 好，这里的话有两个形容词子句，一个朋友什么样的朋友， who shares 是分享，一个会跟你分享的朋友就是一个朋友，什么样的朋友，一样有一个形容词子句，在乎的朋友。好，分享的朋友就是在乎的朋友，就是说真正的朋友他会不自私的分享他所拥有的东西给你。好，这个就是真正的朋友，这样子，这个谚语是这样子的意思。A friend who shares is a friend who cares。 好，朋友是不会小气的，真正的朋友。75 Imitation is the sincerest form of flattery。 好， Imitation 是模仿， Sincere 的话是诚恳的， Sincerest 是最高级最真诚的。好， Form 是一个格式， Flattery 就是奉承。好，模仿是最真诚的，奉承的意思就是说你去模仿别人，就是你真的很喜欢这个人，你就会学他去做，所以去模仿别人就是最真诚赞美那个人的方式，这样子的意思。好，所以我们会喜欢的人，我们就会模仿他们的穿着打扮啊，学他们的说话，这样就是一个很真诚的奉承，就是赞美他们的意思，这就叫做 Imitation is the sincerest form of flattery。好，那我们再把每一个都念过两次，大家可以顺便念的时候顺便想一下，哎，有没有把这个意思记起来，它的意思，字面的意思跟原本的意跟引申的意思有没有记起来了。 Blood is thicker than water。 Blood is thicker than water。 72 Familiarity breeds contempt。 Familiarity breeds contempt。 73 A friend in need is a friend indeed。A friend in need is a friend indeed. 74. A friend who shares is a friend who cares. A friend who shares is a friend who cares. 75. Imitation is the sincerest form of flattery. Imitation is the sincerest form of flattery. 好，那今天就看到这边，非常谢谢大家宝贵的时间跟杰西一起收看，希望大家今天都有学到一点东西，喜欢的话欢迎按赞。杰西有脸书部落格跟 YouTube 频道，都欢迎订阅、追踪、分享。谢谢收看，拜拜。